杯。看来生意不错哦。哎、欸，和牛食堂干杯集团的，那应该一个月要1000多块吧？干杯不是倒店，我是有想倒店。什么干杯倒店？我想。全家都倒店了。你要吃这个零元呢？是零元的粥哎，太赞了吧！四元的粥。难怪你懂。